下面我们来学习第4种句型。第4种句型主要是学藏语的方向是应该怎么表达的。比如说，市政府的什么或者哪一边是什么单位，这个用藏语应该这样说：총기시슌키 가르카바 레군 가르요제。比如，市政府东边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 샤르초기 레군티 가르제。市政府东边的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 샤르초티 레군 가르제。市政府的东边是什么单位？南边 ，locho。市政府的南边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 locho기 레군티 가르제。市政府南边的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 locho티 레군 가르제。市政府的南边是什么单位？比如，西边 ，nupcho。市政府西边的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 nupcho기 레군티 가르제。市政府西边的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 nupcho기 레군 가르제。市政府的西边是什么单位？比如北边 抢错。市政府北边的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抢错기 레군티 가르제。市政府北边的是什么单位？총기시슌키抢错ti 레군 가르제。市政府的北边是什么单位？前面我们学习了5种比较重要的句型，下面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些句型在实际生活当中是如何运用的。그러시기로 하수 정강 그마여래. 노블링게 장을이야 요리. 노블링게 그마여래. 흉남기 판물이야 피네. 예물이 피우리. 제는 민지 강 그마여래. 술라상기 되리야 요리. 도대체 前面我们在学习课文和情景练习当中遇到了很多新的生词，下面我们对这些词汇进行重点学习。古巴第9。古巴第9。7问。7问。람카路街。람카路街。파과로八廓街。파과로八廓街。踏人不远。踏人不远。직可以。직可以。狂吧，gemne着。走着去，不行。狂吧，gemne着。走着去，不行。机具，lankhoro，公共汽车。机具，lankhoro，公共汽车。这，给。这，给。钱，银子。钱，银子。北京南，北京路。北京南，北京路。총기시슌市政府。총기시슌市政府。태가라一直正前方。태가라一直正前方。남시도카十字路口。남시도카十字路口。예초라 꼬로向右拐。예초라 꼬로向右拐。晕错了꼬로向左拐。晕错了꼬로向左拐。lip到达。lip
到达，雅穴最好。雅穴最好。叠坐住。叠坐住。拉气抹穷出租汽车。拉气抹穷出租汽车。揽踏路程距离。揽踏路程距离。坡扎波德拉布达拉宫。坡扎波德拉布达拉宫。闯吉的西至是正邪。闯吉西至是正邪。伽马滚撒拉伽马共桑。伽马滚撒拉伽马共桑。盘中落着切莫西藏大学。盘中落着切莫西藏大学。学闯联学居委会。学闯联学居委会。托济康清大楼。托济康清大楼。萨康饭馆。萨康饭馆。兰库罗普措汽车站。兰库罗普措汽车站。短桥前面。短桥前面。汤清广场。汤清广场。익삼주邮电局。익삼주邮电局。站旁边。站旁边。塔仁藏稍远。塔仁藏稍远。底内从这里。底内从这里。拖出手扶拖拉机。拖出手扶拖拉机。侧边面方。侧边面方。罗布林卡罗布林卡。罗布林卡罗布林卡。帕朗文对过对面。帕朗文对过对面。耶文右侧。耶文右侧。熊蓝马路。熊蓝马路。耶右。耶右。约左。约左。下儿东。下儿东。洛南。洛南。努西。努西。墙北。墙北。面子康藏医院。面子康藏医院。短安前面。短安前面。朱布拉康大昭寺。朱布拉康大昭寺。这嘎拉卓嘎。这嘎拉卓嘎。突孙徐劳驾麻烦。突孙徐劳驾麻烦。卡这正对面对门。卡这正对面对门。不里面深处。不里面深处。前面我们学习了跟藏族朋友问路时的一些常用句式词汇，我们还进行了情景练习。那么如果您有机会到西藏，您学会了用藏语问路吗？好，今天我们的课就上到这儿，解梦解容。让我们下堂课见。